好，接着来看今天的山海气象。首先看到屏东的狮子牡丹满洲低温21度，最高温有27度，都有30%的降雨机会。太武兰一春日19度到31度，也是30%的降雨机会。三地门雾台马家18度到29度，降雨几率30%左右。高雄的桃园那马夏茂林低温10度，最高温28度，降雨几率在30%左右。嘉义阿里山10度到26度，也有30%的降雨机会。南投的仁爱鱼池水里新义低温7度，最高温25度，降雨几率有20%。台中和平13度到25度，20%的降雨机会。南庄师潭泰安17度到25度，20%的降雨机会。新竹的关西间15峰12度到25度，也是20%的降雨机会。在新北雾来桃园复兴15度到24度，20%的降雨机会。宜兰的大同南澳15度到26度，20%的降雨机会。花莲的新城花莲市吉安21度到26度，有30%的降雨机会。秀林万荣14度到25度，也是30%的降雨机会。寿丰丰滨18度到26度，降雨几率在3%到4%左右。凤林光复瑞穗19度到25度，30%的降雨机会。卓溪玉里富里低温7度，最高温有25度，降雨几率在30%左右。而台东的长滨成功东河22度到26度，3%到4%的降雨机会。池上关山海端延平15度到26度，有2%到3%的降雨机会。鹿野台东市卑南20度到27度，降雨几率在2%到4%左右。太麻里大武金峰达人低温18度，最高温有28度，3%到4%的降雨机会。兰屿地区23度到27度，降雨几率也有40%。最后看到外斗地区低温18度，最高温有25度。